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蓝同学脑洞工坊，我是蓝胖。这2年以来，马斯克的火星移民计划可以说是相当的引人注目，各种社交媒体上讨论的热度一直不减。根据早前马斯克的 SpaceX 公司在新闻发布会上公布的消息，公司将在2024年时将第一批人类送往火星，并且在2050年前就建立完成一个可以自我维护的人类殖民城市。那么算一算，马上就是2022年了。按照计划，只有2年的时间留给 SpaceX 公司做准备了，这可是让人相当的有期待了。然而，登陆火星可远不是纸上谈兵那么简单而已，需要花费的时间和金钱简直是难以估量的。今天咱们就来谈一谈人类登陆火星这件事，了解一下它真正的意义以及背后所包含的重重困难。为了能够全面地理解登陆火星这件事，咱们首先要从登陆月球开始说起。毕竟月球是人类发展历史中唯一登陆过的地外行星了，非常的有参考价值。时间回到1960年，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 NASA 决定开展一项名为阿波罗计划的月球探测工程。这项工程从开始到结束总共历时12年，耗资250亿美元。那么如果按照现在的货币价值来换算的话，耗资达到了接近1600亿美元。哇哦！是 NASA 迄今为止最庞大的宇宙探测计划。那么在阿波罗计划中， NASA 一共进行了19次发射任务，其中成功了16次，失败2次，故障1次。在这些发射任务当中呢，共有6次是成功的登陆月球的，而最著名的就是阿波罗11号，也就是人类的首次登月任务。当时宇航员阿姆斯特朗首次在月球表面留下了第1枚属于人类的脚印时说，这是个人的一小步，却是人类的一大步。可能单从这些数据上看，并没有办法理解到这项计划有多么的难以实现。然而从最后一次登月任务阿波罗17号成功返回地球到现在为止，已经过去了40多年，还没有任何其他的载人航天器离开过地球轨道，就更别说再次登陆月球了，足以见得登陆其他星球是多么困难的一件事情。而事实上，登月中的主要难点分为3个。第一个是运载火箭，由于载人登月任务是往返双程的，而且路途遥远，这就对于运载火箭的运力和航程有了相当高的要求。这也是我国目前在载人登月任务上遇到的主要瓶颈。目前也只有美国当时在阿波罗计划中使用的土星5号运载火箭能够达到如此大的航程。第二个是精确的计算。由于登月任务的特性呢，登陆舱需要准确着陆在指定位置，并且还要在任务完成后再次发射上升，并且和不断移动的返回舱对接。这就需要大量的工程师进行绝对精确的计算，任何千分之1秒的误差都会导致灾难性后果。阿波罗计划中失败的2次发射任务，也都是由于细节上的一点点误差，导致了惨烈的结果。而第3点就是资金了。登月任务呢，是需要举全国之力才能实现的宏大任务，耗资巨大，因此很多国家不再增加对于登月计划的投入，正是因为对资金消耗上的考量。那么简单聊完了人类登月的话题，现在问题来了，为什么登陆火星如此的难呢？首先，登陆火星的第一难在于距离太远。地球和月亮之间的平均距离大概在38万千米左右，而地球与火星的距离在最近的时候也达到了5500万公里，最远时则超过了4亿公里。由于这个距离实在是太远了，以至于人类目前制造出来的所有火星探测器都需要非常长的时间才能到达。比如说1965年，美国水手4号火星探测器耗时228天才成功抵达了火星，而近年来最著名的好奇号火星探测器
则在2011年发射后，也耗时了254天才登陆火星。然而，以上成功到达火星的探测器还都不能载人，只是有个机器而已。如果想要实现载人登陆火星，难度可以说是呈指数级的增长，因为人类是要在整个飞行过程当中生存的，有体积也有重量，还要消耗大量的食物、水分和气体，这就使得载人任务的飞行重量增加的多得多，也就要求飞行器拥有非常强大的运载力，以人类目前的技术还难以实现。登陆火星的第二难，是因为这是一趟有去无回的旅程。当宇航员完成了火星任务后，需要乘坐返回舱返回地球。然而，为了能够逃离出一个星球的引力范围，就需要使得飞行器离开星球的速度超过一个特定的值才行。这个值每个星球都不一样，专业名称叫做逃逸速度。而这个逃逸速度和星球本身的质量是有绝对关联的。飞离地球的飞船需要达到的逃逸速度是11.2千米每秒，而火星则是5.02千米每秒。虽然看起来火星的逃逸速度比地球低上不少，然而在地球上，我们有巨大的发射台和装满燃料的火箭来帮助飞行器迅速的提速，而火星上却没有。这就意味着，为了使宇航员能够离开火星，我们需要先在火星上建造好所有必要的发射设施，并且为火箭重新灌装足够的燃料才行。但是要把这么多的建筑原材料和燃料运到火星，并在短时间内搭建好，现在看来还是相当的困难的。我太难了。可能有人会问了，那登月任务中，人类也没有在月球上搭建任何的发射设施，不是也成功的返回地球了吗？这是因为月球的质量太小了，逃逸速度只需要2.4千米每秒就行。而且由于地球的引力实在太大了，月球实际上还是存在于地球的引力范围之内的。因此，只要是在这套地月系统内飞行的飞行器，都不需要太复杂和强大的推进装置，就可以返回地球了。目前，全世界的多家正在开展登陆火星计划的公司也都明确地指出了，最初的火星登陆任务很可能是一项有去无回的任务。然而即使这样，还是有非常多的志愿者报名参加，并声明愿意永远留在火星，不再返回地球，成为真实而伟大的试验品和牺牲者。最后，咱们再来简单说一说马斯克的火星移民计划。为了解决咱们上述的几个登陆火星的难点，马斯克首先表示将研发可以重复使用的星际飞船火箭 Starship 来节省成本。根据马斯克在推特发布的消息， Starship 的目标是每天能够发射3次，每次携带100吨的物资。这样算下来，一年就会有大约1000次的发射。哇哦！而这样一款听起来十分科幻的星际飞船，实际上已经被 SpaceX 公司成功的生产了20多架，并且进行了多次发射和回收。目前测试还都在有序的进行当中。此外，关于火星上的生存问题，马斯克表示将采用一套复杂的生命维持系统，功能将包括大气再生、水回收、废物处理、粮食生产等。马斯克还计划在火星表面建造一个巨型的温室，粮食将能够在其中的太阳能水培农场上种植。而截至目前，距离我们最近的一次火星任务将发生于2022年，到时候将会有一艘 Starship 星际飞船满载物资首先被发射到火星上，为2024年的首次火星登陆和之后的移民计划铺路。尽管登陆火星注定会困难重重，但是相比于其他的地外行星，火星依旧是太阳系内仅有的环境和地球较为相似的星球，有巨大的发展和探测潜力。因此，很多国家目前也都把探索火星当作是其太空发展计划中最重要的组成部分。值得期待的是，
对于我们这代人来说，按照目前的发展和研发进度，也许真的在我们老去之前，能够有幸一睹火星的风采，说不定还能在火星餐厅中一边看着天上那颗蔚蓝色星球，一边和自己的孩子们说，那里就是我们曾经的家园。好了，今天这期节目就是这样，感谢您的收看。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的话，不要忘记点赞、转发、评论以及订阅。我是蓝胖，我们下期节目再见。